准备好了没有？好了。坐。开始。收31两，支28两5钱8分，收43两5钱，支26两3钱4分，收3650两1钱4分，支2512两1钱9分，收57万2534两2钱8分，支1867两3钱3分，收57万2534两8钱2分，支42万4444两4钱4分，收235万5621两1钱3分，支124万6328两6钱5分，收3650两1钱4分，支57万2534两，收2512两1钱9分，支1867两3钱6分，收1867两3钱3分，支235万5621两1钱3分，收2512两1钱9分。停。你算是多少124万3211两2钱3分。报告老太爷，宏泰学徒何贵，答案正确。看我们家小桂子真行啊！报告老太爷，宏泰学徒程天颂，答案正确。二奶奶，我看那个叫程什么的，好像跟你侄子对上了。他哪有我们家小桂子行啊？好。快来看，天颂跟何贵要进行最后的较量了。是来。几番比试下来，宏泰学徒何贵和程天颂并列榜首。下一轮比试将决出今天真正的第一。桂子，得给我争口气，好好干啊！看你的喽，道哥一定要赢他哦！加油啊！加油啊！加油！加油啊！第一项比试，变银色。你们俩准备好了吗？好了。好，计时开始。好了。程天颂，3分钟。好了。何贵，3分半钟。报数吧。我先说，我这里有松江锭98银、山西盐镍高白银，共计12块，按视频折合足银112两1钱2分。正确。天颂，该你了。我这里有松江锭、高白银、高宝银、盐克银、库银大宝，共计12块，按视频折合足银121两3钱4分。正确。第一项变银色，程天颂提前半分钟胜出。第二项记账，这些账簿呢是宏泰放出去的一些款项，你们要在最短的时间内准确地计算出总数和利息。你们俩明白吗？明白。好，开始吧。好了。程天颂，9分05秒。
那个陈天颂又招钱了。去，你给我闭嘴！好了，何贵9分55秒，退后吧。怎么了？哦，没事儿，何贵绊了一下。休想拨乱我的算盘。正确。正确。好，我现在宣布，程天颂提前50秒胜出。3局2胜，这次等等，我不服，我还要比试第3场。这个呀，你得问他。你还比不比啊？比。如果这一局是他赢了，这场比试就算他第一。好，比吧。好，现在进行最后一项，辨别银元。开始。